洛杉矶。咱今天呢就去爬后岛，咱爬到上面的那个烟囱那里，那个大桥就是文森托马斯大桥。今天下雨了哈，那甲板都是湿漉漉的，所以咱们小心点，做好防护。那好吧，咱就出发了。我一直说带大家去看看的，结果这天气呢一直就不怎么样，风太大了。那现在靠码头就好了，就可以去了。那这里呢就是后岛，咱们从外边的这个楼梯先走上去，然后再进入机舱的上部。上了2层楼梯，就到了篮球场了。大家看，这里就是篮球场，这面积不大啊，很小，也就是说只能投篮什么的。这打比赛是没戏，无非就是活动活动吧，是吧？那这边呢，还得要挂上网挡住它，否则这球就会投到海里去，麻烦了。好了，咱们继续向上。大家看这个门吧，从这个门进去之后呢，就到了烟囱的内部了，也就说是机舱的上部。这个水密门要打开它，打开进来，要随手关门哦，要养成这个好习惯。烟囱的内部，我上条船给大家拍摄过，如果感兴趣的话呢，请翻看一下，在我的频道中搜索"烟囱"2个字，就应该找得到。那大家现在看到的这些画面，就是我这条船的实拍，有所区别，但是也是大同小异。咱们既然来了嘛，那就顺便转转呗。那这些银白色的大管子都是排烟管以及它的附属设施，这里边呢有发动机的，有脱硫塔的，有锅炉的，有发电机的，焚烧炉的等等。那最后都被汇总到上边的2个烟囱罩子里边，然后再排放出去。船舶的动力设备或者其他的辅助设备呢，都是需要排放废气的。这个就跟汽车是一样的，你不可能不让汽车排放尾气吧？但是大家记住，所有的排放都是有环保要求，都是必须要符合标准的。咱不能说一看见船舶在排烟，然后就说它是污染环境。咱说白了吧，就跟人一样，人不也得排气吗？是不是？你怎么不说自己污染环境呢？当然了，放屁这个作业它没啥排放标准啊，哪个屁可以放，哪个屁不可以放，没有，放就对了。但是船舶就不一样，船舶有着它严格的标准，所以说咱们不能双标，许你放屁就不许船舶排气，更何况船舶的所有排放都是有极其严格的标准的。好了，说话之间咱们已经到了烟囱的基本最上部了，还有2个直梯，大家看这个直梯，先爬这个吧。好，第1个直梯爬上来了，再爬第2个。大家看上面那个天窗嘛，那个天窗打开钻出去，就到了烟囱的最顶层了。欢迎来到后岛，这里呢就是后岛，这边都是烟囱啊。这是后岛的右侧的那一个，左边还有一个。那咱们就走到前边来看一看驾驶台。前面的那个就是前岛，就是驾驶台了啊，生活区。把它拉近了，看看驾驶台。等于咱们是从驾驶台后边啊，后岛往前看。看左边那个窗户，那里边那就是驾驶台。整个它中间遮蔽的这部分就是海图室这部分，这个是右边，里面没有人啊。这个就是驾驶台。大家看这个驾驶台是宽度啊等同于船宽，它是全天候的驾驶台，它是不受风雨什么影响的啊。靠码头的时候呢，也不用走到外边，里边都是遮蔽的，是这种驾驶台。这边就是伊阿华战列舰，伊阿华，这个现在是军事博物馆了。
上面有主炮啊，前面3个，后边3个主炮。我去年在那个埃瓦拉基那条船跑这里跑了1年哦，但是也没有机会下地能到这个博物馆去看一看啊，以我们相对专业的眼光去看一看它船上的设备，给大家讲解一下，也蛮好玩的。这边有一个小艇，从我们船边开过去，一艘快艇。那这个就是圣佩佐啊，圣佩佐这个岛。这个就是对面的那邮轮码头，这都可以靠那个大邮轮、豪华邮轮。现在都出去了，可能到晚上回来吧。这就是文森托马斯大桥，上面还跑着这个汽车、卡车啊。有很多网友朋友们就说：“哎，我有次开车在这儿能看到你们船，不知道这个卡车里边这个司机是不是咱的网友朋友？”这座大桥，这个我看这个桥还是比较繁忙的。我们来远观一下它的景色。今天天有点阴啊，早上还下雨了。先把镜头拉近了看一看岛上它的街区啊、街道、公路什么的。有一条公路啊。这那边都是民居了，都是民房、民居，一个一个的社区。美国的这种城市的布局都是这种平铺式的，这样一个一个街区连在一起。这条公路还蛮长的呢，应该是环岛公路。这个就上桥了，看这些卡车就上桥上来了，这引桥应该是。好，那么回到原点，把镜头拉回去，回到岛中间的那个点。那这要能下地多好啊！实际上，美国这边一直都可以下地的，那不让下地是我们公司的规定，它是怕船员感染啊，这个是都可以理解的。那现在听说也开放了，公司呢逐步有些船呢也开放了，我们也在等候。如果能下地的话呢，带大家咱们深入到它的街道里边，咱们找一找美食啊，看看当地的风情也挺好。我现在镜头已经拉到最近了，拉的好像刚才我看是9倍的距离。这个就是岛上的风光，这个圣佩佐的风光。大家看上面都是山上边、山顶那边雾气缭绕，下雨了嘛，对吧？应该是下雨了。你看一直到山顶啊，都是民居啊。其实我挺喜欢住山上，我不喜欢住海边，我喜欢山。这是它的景色。这是一条加油船，美国的加油船都是这样的，不能说美国加油船都是这样。这个洛杉矶的加油船都是这样，它本身是没有动力，它旁边那个有个拖轮在带着它，看这个拖轮了在带着它走。我们加油就是靠这样的加油船给我们加油的。跟那边也靠了一条长荣的船，在那个泊位，那边的码头。好，咱把镜头拉回来。咱们往这个角度去看一看吧。这边这个大桥，我记得去年来的时候好像还没通车了，今年好像通车了。这边这个码头边上有一个塔，这个塔不知道干什么用的。甭管它干什么用的嘛，大家看它那时间是错的。我现在明明是中午12点多，他搞了个7点多。这个我得告诉他们一声，叫他们改。就这还总来查我们，这个做的不到位了，那个不好了，动不动还说罚款。结果呢，他自己不也没做好吗？连个钟都拨不对，是不是？
这就说明什么呢？说明啊，看起来容易，做起来难。挑毛病，你说谁不会呀？是不是？我也一挑一个准儿。你看，随便拍一拍，挑出一个问题来。当然了，咱也不能强求别人的宽容，人家指出咱的问题所在，就要虚心接受。但是呢，也不能以偏概全，是吧？他这个塔上的时钟不对，我也不能因此就说整个洛杉矶的管理混乱吧。所以呢，对于一些缺点呢，我们要做到指出，但尽量少一点指责。大家说对不对？你看这后岛咱没白来吧？这悟出了多么深的道理呀！好，风景也看了，道理也悟了，咱们的视频也该结束了。感谢您的观看和订阅，咱们下期再见。